男人对着前方扣动了扳机，子弹在空中龟速移动。路西法双指一捏，将其拿下，放入了口袋。这一切都归功于画面中出现的卤蛋。卤蛋叫阿曼，他是路西法的哥哥，自然也是长着翅膀的天使。每次伴随着他的出现，时间流淌，仿佛都变成了静止一般。他奉上帝之命，友好的请路西法回去管理地狱，但地狱哪有人间好玩？无功而返的阿曼只得暗戳戳躲在角落，监视路西法的一举一动，时不时跑出来说一句：“弟弟，你变了。”如今得到路西法的召唤，阿曼还以为他回心转意了呢，岂料自己成了工具人。对于这个弟弟，他还能怎么办？他只能无奈离开。说回被禁止的人类，这个小黑是个狗仔，致力于成为狗仔界的 No.1， 为此不惜安排剧本制造事端，以捕捉明星的丑闻爆点，甚至造成了一个明星的儿子的死亡。而这个开枪的小胡子，则是小黑的狗仔师傅，他对小黑关怀备至，形同父亲，甚至为他揽下了杀人的罪名。这一切在神探二人组路西法和一姐的奔波推理下，很快便水落石出，但他们缺乏关键证据。此时，路西法在抖 M 属性助理小麦的刺激下，决心做回那个随心所欲、无恶不作的自己。他告诉了小胡子真相，并带小黑、小胡子两人来到了偏僻之所。小麦在两人面前依次放下了手枪。随着路西法一通添油加醋的鼓动，小黑率先拿起了枪，对那个一直提携着自己的师傅动了手。岂料那把枪根本没子弹。不得不说，小麦这磨人的小妖精胜得路西法之心。这回轮到小胡子了，他根本接受不了小黑故意杀人的事实，而现在小黑居然还要杀自己，他慢慢丧失了理智。恰在此时，一姐赶到，他对着小胡子一阵劝说，岂料他那想要改变的话语劝住小胡子，反而点醒了路西法。先前路西法困惑自己在人间变得有人性了，而尝试变回曾经的自己，但他那假装快乐的样子骗不了心理医师，也骗不了自己。既然控制不了自己的变化，就让他自由发展吧。他召唤阿曼过来救场后，感觉棒极了。这一切却令一姐诧异不已。明明枪响，怎么没人倒下？怎么路西法瞬移了？难道路西法真如他自己所言是天使吗？